大家好，我是科技客。说起无线吸尘器，我应该算是深度用户，用过不少无线吸尘器，从高端的戴森到适合大众的米家，还有瑞米 Nex、瑞米 V12等都在用。大家的功能、吸力、系统基本都差不多，但是使用起来的差别还是挺大的。今天我们来体验一下最新的米家无线吸尘器 K10 Pro， 是目前米家吸尘器里面最好的产品，不过售价并不算贵，618到手价1600元左右。我们来看看它能解决哪些痛点。我们从系统出发，基本上就能一一了解。首先是用的最多的这个地刷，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主刷和以往的一些刷头有些区别。内置独立马达外，在滚刷的中间还内嵌了钝齿刀头，可以自动将缠绕在刷头上面的毛发切断，防止缠绕滚刷，不会伤及地毯，也不伤手。平时用也不用担心它缠绕毛发，免得再去清理。这个是旋转式吸擦一体地刷。吸拖吸尘器大部分都是横着的拖布，拖布呢吸附在地刷的后面。瑞米 Nex 和瑞米 V12就是一种，米家 K10 Pro 则是这种单独设计的旋转式吸擦一体地刷。上面这里是400毫升电控水箱，里面有精密蠕动泵，可以控制均匀出水和切换不同的擦地模式。下面是电控旋转拖布，旋转拖布模仿人手擦地，高频摩擦可以拖干净地面上的污渍，支持吸尘和擦地同时开启，前面吸后面擦，效果很不错。我是在兰州，灰尘特别大，用这个吸头一次性搞定。吸力方面，从我使用这么多吸尘器来看，地砖和地板的话一般都够用。米家 K10 Pro 采用的是直流无刷马达，吸入功率达到了150 IW， 吸力很大，吸地面很轻松，并且自动挡可以智能调节吸力，通过红外感应感知地面的灰尘量来调节吸力，一般也不用再去手动切换吸力。之前很多吸尘器都是按住开关吸尘器工作，松开就会停机，导致吸一会儿就会手酸，而且开关这里有些角度下会比较硌手。此次米家 K10 Pro 支持一键自锁，切换到连续工作模式，按一下开关，吸尘器就会连续工作，像吸地这种场景就会变得很轻松。再按一次停机。这块 LCD 彩屏可视化操作，下面的按键切换工作模式，开关连续工作，工作状态切换等都很直观。程杯也是新设计，之前大部分是向下倒出，米家 K10 Pro 是设计在上面，手柄这按键打开，程杯会自动弹起，手柄还支持静电导出，防止灰尘吸附。程杯里面的过滤系统有5重，首先是离心气旋分离，然后金属滤网，接下来是多堆气旋，再经过高密度的海绵，最后是 HEPA 滤网过滤，基本所有的灰尘、皮屑等都会过滤在程杯里面，而且这个过滤系统是可以水洗清洁。吸头还有除螨吸头、宽嘴毛刷吸头以及缝隙吸头，大家都很熟悉，没必要过多介绍。最后我们来说一下电池和续航。米家 K10 Pro 采用的是可拆卸的电池设计，这在吸尘器里面并不多见，也是我用过的第一款。可拆卸电池有2个优点，第一个是可以多电池增加续航，另一个就是取下来充电比较方便。之前的吸尘器都是整个拖着去充电，比较麻烦。当然，如果你使用了这个支架的话，就没有必要拆下来充电。我是新刷的墙，所以不会给墙上面装支架，后面会准备在某宝上买个这种独立的支架，也方便来收纳。总的来说，米家 K10 Pro 的整体体验很不错，电控旋转式吸擦一体地刷，吸尘拖地一次完成，防缠绕地刷自动切断毛发，大吸力还有智能调节系统，另外自动连续工作、电池可更换、LCD 彩屏等等，体验都非常好。准备买吸尘器的可以在618期间看一看，能便宜不少。这种大无线吸尘器一般都是吸电，有时候吸沙发、吸车上用大吸尘器就不是很方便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用米家随手吸尘器比较合适。这个体积比较小巧，家用车用都可以，吸力也很大，2个吸头也可以适用不同的环境，30分钟的续航也能够吸干净车里面。C 口的充电也比较方便，如果你自己经常清洁车里面的话，可以备一个。好了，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下期见，拜拜。